有什么让我们市政府哈可以一起来协力的，都请千万不要客气哈，能够提出来，我们一起来打造一个更有爱的城市，跟大家聚一聚，交流一下。那做的一些记录，有机会我们都会全力的来服务大家，希望能够把这个大家的整体的工作环境都能够有效提升。工会在这一区块呢，我们真的是日夜记得，就是说在劳动部这边争取来办理，就是职业训练的班别。在这场劳工座谈会上，关心的焦点是劳工失业的相关问题。基隆市总工会理事长江定发为劳工朋友发声，希望市府能编列预算，鼓励劳工朋友参与开办职训课程。因为我们现在如果要办 AI， 最少是30部电脑，而且办 AI 的课程一年他们只有最多是两个班嘛，上半年跟下半年嘛，那我们准他两个班，如果加上我们市政府我们的劳工学院自办也是 AI， 那可能应该是3班而已，因为我们都是有分的蛮多的细项。那这样办下来的话，一个 AI 三十部电脑跟城市买下来将近要100万，然后买100万你把它放在一个就是我们的教室里面，那可能就是2年之后，那个整个城市就要换新，那个可能就是我们办训单位的所没办法比较有办法去接纳的啊。所以说在这一区块，我们现在目前比较多元的还算是有就是目前像我们在上半年我们的办的中餐的部分呢，我们去考试的学生就第一批13个人去考试，就有12个人考上证照。市长谢国良强调，市府正在筹编明年度的预算，未来将编列经费作为职训课程经费使用，增加劳工朋友参与职训的机会，充实第二专长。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